是怎样？太极，就说是新手监狱犯了吗？太极啊，连偷都不会。哎，开玩笑的，抱歉，哎，没有啦，先生，我还没偷成功啊。这间怎么那么难偷啊？直播断啊，红灯啊！直播断了、啊。哦，对啊，这间人蛮多的，就是大家很喜欢看这种奇怪的游戏。奇怪的。等我一下，工作时间。厨房怎么做事啊？教我一下，主厨。真的可以这样扛去厕所解决哦？不行啊，出不去啊，骗我。要拿个先。烤箱，烤箱在哪里？是吗？等一下，这样可以吗？重新串流了吗？哦，大断一波啊！大我没去工作哎、欸，抱歉，啊，我也没去工作。哦，两个没去工作了。抱歉，我打工打到忘记了。我的打工就是帮人家解任务啊，不小心忘记了。工具啦，可以啦，我哥帮他弄一下。等一下，红灯啊，大红灯啊！好嘛，不然我去削个土豆嘛。屌！来了。就很厉害，就很厉害，很厉害！你开打、哦，对啊，啊，我是小土豆喽，被自由进出餐厅了，就拿到东西吗？还是啊？为什么我在那边跟人家打起来，然后那个狱警开始揍一大堆人，突然从那边打到地上了？啊！哎，这个酱不能削土豆哦，我以为可以去削土豆哎，我要怎样才能削土豆成功？你要被狱警打啊？对啊，我刚打狱警啊。不是狱警有打趴你吗？对啊，有啊。啊，可是你要有星星啊，戒心很高的是。啊，是，我想说可以直接去帮大家削一下的时候。好啦，绿灯啦，可以啦。可以啦。开始打工了。我要去找喵哈。你找喵哈干嘛？给他肥皂。你为什么给他肥皂？没有，哎、欸，好像说销毁肥皂、欸。销怎么销毁啊？我拿到他的肥皂，然后冲掉啊！就马桶冲掉，有什么东西弄马桶啊？不要拿自己的马桶哦，那边的。嗯，不然会堵住哦。对，会堵住哦。然后狱警会来查到，会发现你东西损毁哦。冲马桶。哎、欸，那是我家的马桶，不要去冲那边。要堵住我就揍死你。不会啦，冲啥？你冲啥小吗？这个是染字，没有啦，抱歉。偷我东西吗？这是我的，我的。等一下，我开东西，你不要吵。是我的。好了，哦，你看啦，就是你在那边。哦，我的。我拿个折饼的糖，你要在那边。那我的柜子，借搬一下，就你在那边是谁谁聊？什么谁谁聊？那是我的柜子，我没有偷你东西，那多出来的好吗？哎、欸，为什么床连床单都没了啊？怎么拿？被收光了。啊，低能，好，我刷到低能哦。为什么工具台里面有死老鼠啊？谁丢进去的、啊欸？我就说那个什么死老鼠到底可不可以，就是我拿出来玩。他们说那个死老鼠可以什么让狗闻不到什么药屎味道之类，那到底是真的还假？哦，没试过哎、欸，带在身上吗？可是不是啊，他就说把它放一起啊，因为我之前试过很多次，啊，观众一直说可以，然后我就是拿钥匙之后把它放一起，然后都不行。然后就被抓去小土豆了，放在暗巷里面吗？啊、暗门？对啊，对啊。大家在点没有在骑脚踏车？我在骑脚踏车。啊！这是谁家的厕所？反正不是我家。我的。回去。把我的柜子放回去。你就把它搬回去嘛，自己搬一下。
怎么办？变成梳子刀。梳子剃刀可以攻击人的。哦，我对着像每个房每个牢狱不是都有个那个警卫室吗？嗯，去警卫室的那个什么，好像白板上面还是黑板上面，然后拿着梳子对按空白键就变成刀子。刀子，刀子。把箱子都搬进去厕所。太早起来了，厕所那么多。没有，我还在床上躺。我会躺着，我会躺着。任务叫我早餐期间到骚动，就是清晨大骚动吗？清晨大骚动，就是清晨大骚动。所以要打骚动了吗？打。灌屠龙。好啊。把马桶堵。把山上的马桶堵。旁边有人在骑脚踏车，是谁啊？我啊，山上的马桶可是搞起啊！我已经体力一百了，你来告诉我。哎、欸，我谁把死老鼠丢在地上啊？我啦！哎，这是超恐怖的。你来我们房间干嘛？我来拿花生粉啊。花生粉。对啊，帮忙、欸。什么东西？啊！我假人啊！啊！哦，这个又是谁啊？怎么又被抓、啊？不要啦！我不小心把脚环戴在身上了啦！好了，没了。啊！我走了，我走了。啊？我怎么？嗯？监狱出现一两间死老鼠是很正常的事。给狗狗玩，听说不知道。等一下，我这本书怎么丢掉啊？他说放在啊，他说将懒去啊，啊啊啊什么啦？丢进去啊！我还要被抓了啦！你真的不是、欸、是我，真的是太逼发哎、欸！怎么了？还害我被抓，他在翻箱子翻一翻，翻到狱警来，超帅！好鱼要趁钱的，真的。这种队友就。很强很强、啊，这种队友很强。我要偷小雨了、啊，小雨倒了。工作小雨身上是空的，是空的，我身上没东西、啊。可以不要翻你队友的尸体吗？我帮你把违禁品拿起来哦。我身上没东西哦，我一直在帮人家跑任务哦。你像警戒值这么高，不能去工作吧？嗯，九十哎。你连出门都有问题。对啊，你出门会直接被叫走。嗯。好了，啊，然后嘞，这爱餐。我来看看他什么工作可以做。嗯，走错边了，这边才对。工作时间。哦。怎么了？你又被狙击了是不是啊？阿尔，你的任务很难呢、欸，很难。那你是不是不会放啊？我放进去了，然后我死掉了。很菜。他那个监视器就转过去了。就跟你讲，观众一直叫你把它搬到厕所去翻哦，那边就没有监视器。这次把别人的桌子，他说把所有桌子都搬去厕所。好好好，可以可以可以，听起来很棒，不然我们去搬一下好了。好，当拆迁部队。好了，我已经破坏喵哈的工作了。我要找巧克力的衣服。才发生什么事了？什么事了？我怎么下去了？找不到路。不可能，我接工作。等一下，我还没去求职。我也是，而且我找不到路哎，完了。耶、yeah, ，我迟到了。好、哦，我迟到了。哎、欸，怎么有狗狗了？哎、欸，人教一下餐厅要怎么玩。他做第二次罢工哎。隔天吃啊？你没做到东西吗？我有做到，我可是我找不到东西要啊，这边吗？八七哦。哦，下面那个是种菜是不是？
他现在是喵哈在中，我该想办法阻止他。对啊，想中哎、欸，可恶！我刚把他的小铲子打走了。坏的。谁啊？杰克。哎呦，小雨你怎么了？啊？我？你被瞄了？我没有啊。那谁？对啊，我在运动呢。我看他瞄着你啊。没有啊。嗯，我警戒只有十欸。那这是谁？欸，谁？你是我啊，你旁边看到是我啊，可是。对啊，可是我看你身上一直有红标，一直开枪打你欸。那我站在这里我也太强了吧。我至少已经吃四发了吧。不止。无敌状态。真的。为什么 ?bug 了吗？把这个交给巧克力啊，巧克力在哪？这个。结论什么啊？巧克力啊。卫生纸。过街杰克人跟韩达。呜呜呜呜！这个是要做什么？没有。啊！又是阿尔的柜子。哇、哦！可以吧？我搬自己的，没事了吧？你跟我同一间吗？干什么？啊这是我管的管辖、欸，你干什么？任务需要。要讲啊！我还特别把它搬到监视器照不到的地方。啊去！哎，有了啊！杰伦，你任务好简单哦。嗯，怎么了？怎样？我把我们这一间牢房的我看到了不是你都没有监视器了没不行放在这里不行放在这里来来我帮你我拍我就看到小雨一直被狙击耶就没有没bug 走到你旁边现在只狙击下的声音没事好搞笑！不要塞厕所啦，厕所塞进就很急，我们放外面就好。你看，刚刚好四个在这，很好拿。现在在哪里呀、啊？是谁呀、啊？在运动。大家好像都没有准备要逃出去的意思。我们在那边玩。你知道感觉在跑差事，你知道吗？各种跑差事。观众说：“嗯，这部越狱好像有点像暴力版新露谷，发现哪个重点？”笑死！损毁与修复，好像有人马桶，有人去损毁东西。哦，马桶。好好好。我可以把别人装下去的菜给挖起来。我又被狙击了！你真的是，你不要跑过来！等一下，为什么有人把我的箱子放到？白痴，你看我被打出来，这个人是白痴，为什么搬我箱子啦？我硬要拖一个队友出来，超奇怪的。对不起，我走。干，搬个箱子有错？什么话？再慢慢玩，但很开心的。慢慢玩就好了，干嘛那么累？这什么话？不能把它种下去的东西挖出来吗？你还没接到这份工作吧？我想说要破坏它、啊。那流血餐具托盘，可是餐具托盘这边就只有刀跟叉、啊。是吗？看，小雨你也太忙了吧？这边啊，桌子全搬去那边。抽屁耶、欸！我把它全部都拿下来，然后再放上去吗？这样子吗？不是，这样整理好就不会有一个人什么每次在翻然后被监视器。看一下。不要站在家具上面，不是啊，是有人把它放在那边啊上菜托盘啊！上菜托盘是我们吃的那个，是不是？刚，嗯，这还在跑任务哎、欸！不是跑任务啊，我花多少钱了？哎、欸，我125块了，我真的是可以买东西了啦！嗯，超级富。Coco，你要任务给我吗？晚餐时间。好的。吃晚餐。吃饭。对啊，名字是制定的。对啊，繁星，你看，把那个
桌子全部放在门口，害我跳上去的时候被警卫看到，然后把我打死。就被打死。再爬高啊！再爬、啊！我只是要走，我只是要走出来哦。要被挡在门口。再爬高啊！我要将喵哈的工作丢掉、欸，哎，对吧、啊？就是、等下，我没有，我又不小心打到人了，然后又是哈记，你这是跟哈记有仇啊？你要不要直接讲啊？对啊，啊，这是有什么问题啊？没有，我要按一，然后被，哎、欸，不要搜刮我，好，我帮你把衣服扒掉。我的衣服，你没有衣服了，好，我把你衣服丢地上。工作时间，西瓜的哎、欸，喵哈在哪里啊？时间，喵在这，刚好工作时间哦。没有，我跟 Moco 关系超好，我帮他做了好多任务啊！我收到他了，抱歉，不好了，不好了，不好了啊！女生很好，他跑走了，关系好都是假的啦，没有啊，的关系很好、欸，他跑走了，他没有做一拳就跑走了。他被你吓到了，他被我吓一跳。这个人说要帮我找、啊、哎呀，可以啦，反正我帮他找个阳绷带嘛，对不对？在读书啊。哦，如果在城市败就没了。那、啊、你那个到底是怎样弄啊？就是要扁，那你一直有一个喵花，喵花。